老板，你这边钓鱼怎么收费的800块钱4小时。？800块钱4小时，这么贵的？那你有什么鱼呢？里面有翘嘴、鲢鳙、草鱼，什么鱼都有。什么鱼都有啊？那一定能钓得到的吗？不一定。啊，不一定啊。对。那我没钓到，能不能退钱呢？不可以，没钓到就是你技术不好。啊，没钓到就是技术不好。那我第一次来能不能便宜一点呢？不可以。不可以便宜啊，就一定是800块钱4小时吗？那你这个鱼大的有多大？这么大？有没有这么大哦？有。行，那这样子吧，那我钓多了能不能全部带走？可以呀，钓到算你本事。啊，钓到是我本事啊。好，那我们试一下吧。那我少给你吧。来。好，那我钓多了真的要全部带走的哦。可以。OK， 我转给你了。老板娘说有这么大的鱼，我问他没钓到能不能退钱，但是老板呢，他往往就是想你钓，但是呢也怕你钓得多，但是呢也不能跟你说钓不到，因为他跟你说钓不到的话呢，你肯定不钓了嘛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有没有这么大的到底。现在我们过去试一下，走。哇，这一竿远了，这一竿我就感觉会中鱼。现在我们就知道了，这个鱼在很远，在那个尖子上面，很多小的。刚才钓了一会都没口，我现在换上 VIB， 看下 VIB 能不能钓得到。我换一个 VIB 肯定能够钓到大鱼。我们用的是一盏路亚竿的普通版。对了，好多朋友问我手中的钓竿和钓箱还有这些装备，这些都是我趁拼多多7周年大庆全套拿下的。而且现在可以直接领288元优惠券包，还不限新老客户。现在领了可以直接减，本来300多的东西，用完这些券以后只花了10几块钱。我赶紧申请了1000个优先领的名额，放评论区顶置链接了，大家赶紧领券吧。领完再下单等于不花钱，白拿了一整套钓鱼装备，大家赶紧去看看吧。这一竿会中啊！这一竿会中。落水有小跳，先不收线。先让它下沉，看它在下沉的过程中会不会发生结口。你看它边下沉，你就边小跳，是不是？如果它发生结口的话，你就要记住这个水层在哪里。来了，中了，结口就在那个前面有一个岛，你看，就岛边上。我刚才觉得这个标点应该是有鱼的，还真的没错。这边是一个沙滩，这一片是沙滩。哇，这条还可以，这条很大。哇，大翘嘴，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？哇呀，好有力气！哎，哇，碰得我一身都是水，你看，第一条就这么大，你看我手，哇，第一条啊，马上下户。老板娘说有这么大的，她刚刚跟我说有这么大的，我不知道她是不是开玩笑的，还是说她忽悠我的。但是第一条就钓到这么大的，信心马上就来了。看一下我们等一下能不能钓到传说中有这么大的翘嘴啊！来了，来了！哇，这么大的罗非，红罗非啊！这么大的罗非就是红罗非，没有钓到翘嘴我都看不上。哎，看不上。刚才钓了半个小时，就上了2条鱼。所以我等一下往这个地方走过去，走到那个岛上面去钓，绕了一圈，跑到这个岛上来了。这个岛更好，这水面更宽，我感觉这个岛上真的会出大鱼。感觉这一竿会中，来了，中了，这条是翘嘴，绝对是翘嘴。来了，中了。过来钓的第一条啊！你看翻山越岭跑到这个地方，哎，还有点泄力，哇，竟然还会有泄力的，哇，这条很大，这条好大，哦，勾到树枝上去了，出来，完了，勾到树枝上去了，我要把树枝扛过来，啊，出来了，我刚刚感觉就会中鱼这一竿。因为我看它发了一个花，你看这一条就可以了，太瘦长了，这么瘦长的，这一条有这么长，但是跟这么长的还是有一点差距，看来还要继续努力。大水面抛，超远的来，一般落水就收就行了。我们找到水层就是在
2、3米的位置，翘水它不会带很深的，而且冬天的翘水更大。来了，哦，翘水，大了，哇！啊，它跟到前面来了。你看这个蟹力，这条又是5、6斤，这条也很大，它跟到前面来咬，这鱼跟到前面来咬。我大概就是前面10米左右的位置中的。哇，这个翘水那么大，你看，这条就很大了。再这样子掉下去的话，我估计老板娘受得了，看她承受能力有多强。还是那个超远距离的，嘿，这个鱼应该是被钓滑了，它那比较远。还是一样的，把水层找到了以后，只要把水层找到，你就肯定钓得到它。一直跟着你这个饵，你一跳它就咬。不大，它2来了，来了，感觉像是翘嘴。我这一竿就稍微沉了深一点点。哎，这个策略就对了，先看到鱼，哎，翘嘴，哇，这个也可以，这条也要50、60块钱啊。我感觉有点不忍心，瘦长型的，你看这么瘦长。4连咬哦，鬼，5连咬中了，大的5连咬中了，大的，哪里跑？所以你咬的时候你要停一下。你看我刚才咬的时候我没有摇轮子，这4个小时我估计我只敢钓2个小时，那个多钓2个小时的话感觉不好。这5斤来说，市场价就是30、35、15，超级大啊，又是超级大。这个像这种比较大的100多起步啊，市场价是不止了。你看，它这个翘水就跟野生翘水是一样的，这么白。你要抛得远，一个是杆子要是远头杆，然后轮子顺滑点，线细一点。当然你的技术也是很重要的。那个鱼就在那么远，所以一般人还是钓不到的。多爽！这个鲜贝，到位就停止，直接中，哇！落水接口啊，它就在中间等好了。看一下大不大？可以。哇，大，这条也可以。我还以为不大，它顺着我游过来的。哇，好瘦啊！你看这个整个水啊，很干净。它应该是没有投料的原因，一般投料的水没有那么干净。就投料的水库啊，它有打饲料下去的话，水都会很黑的。完了，鞋子死掉了，太大，这个鱼太大。啊，跑脱掉了，我来抓，一把抓住，脱掉了，刚好，你看一把抓住。刚好到位。来了，大的，就是钓的就是水表1、2米的位置。其实我蟹力是很紧的，你看，要很用力才拔得动。但是你蟹力也不能太紧，就是蟹力太紧的话，容易脱鱼，容易脱掉。差不多你自己感觉到刚好，钓这种鱼刚好。当然还要配合你这个钩子和线。太大！哇！真的好大。很有力。水比较清澈的鱼会比较有力气一点。朝着嘴巴过来一夹，刚好到位。这个有点畸形，它会叫。这条是太瘦了，你看没吃，每条都这么大，完了，太大。超远的来一缸。大的，这条有可能就是那么大的。它落水了以后，下沉个3秒钟以后，咚一下马上就。难道就是全场最大的吗？今天像我钓的最大的吗？又是这么大的条的，好大！你看，水很清，看得到吗？
翘嘴好漂亮。这个鱼太瘦了，夹到，你看就夹这边，看到没有？看得到吗？啊，这条太大了，非常大。我感觉再这样子钓下去，真的老板娘会哭。你们等着瞧啊，等一下看她是什么反应。下一条就是这么大的。来了，大的，这种咬口我就知道，咚一下的，绝对不会小，小不会小。哇呀，又勾到树上去了，又勾到树上去了，准备。哎，可以，这条也可以。哇呀，又勾到树上去了。哇，好会游！水又很清，很漂亮。这个鱼，这个鱼钓太多不好啊！2个多小时钓了那么多，刚才都是这么大的。如果再这么钓下去，老板娘肯定会哭，因为是个女的，所以我觉得差不多。我们过去看一下钓了多少。我们看一下钓了多少，等一下上去找老板娘。你看，全部是大的，没有小的。一颗是120斤的，我估计80、90斤是有的哦。我们上去，我们就说钓了个70斤，上去找一下他，看他会不会不高兴。老板娘，我刚钓完了，那个大概钓了70斤左右，我就鱼还在下面，你可以去看一下。那个我能不能回收给你呢？可以呀、你回收是多少钱一斤15块钱一斤。 ？15块钱一斤，这么便宜的？它这个鱼市场上面都是30、40呢。我这边就这个价。啊，这边就这个价，15块钱70斤的话是1050，那我们赚了多少？啊，那这样子吧，那你那个钓费，就钓费转给我，然后不是还多一个250块钱吗？然后我看到你那边下面有很多鸡，然后我给你抓2只鸡，可以不可以？抓1只吧。还转钱给你，还让你带走鸡。那不是我一开始不是转了800给你吗？对啊，然后我要转回1000多给你。不是转回800，哦，转回800给你，然后再带走1只鸡。那你就等于说钓费转还给我了以后，我还赚了250块钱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么回事？啊，那就这样子就行了。